这乖乖和头放肆的人，各家不做哈，事情多得很。老妈，今天晚上咱吃啥呢？今个冬至嘛，人家都是吃饺子的哇。我几元钱吃个锅子一样的，跟我炒的猪茶店洋芋饼都是特好吃。洋芋饼这都几年都没吃过了。几元钱到这穿着哈。行啊，洋芋饼你吃得惯不？我啥都行，我啥都吃得惯。我发现你这个样子跟你家王倩倩长得太像了，真的。要像也是王倩像我吗？总是我生下的吗？咱们这两天发的视频啊，好多朋友们都给咱们很真诚的建议着呢，说是现在不适合开火锅店，投资太大了，现在风险也大。咱不是昨天去看了吗？也没有合适的门面。好，我看好多的朋友们都建议咱开上个早餐店。那你这两天你考虑过没有啊？就是咱们如果说要开一个早餐店的话，咱们要开一个什么样的早餐店？我大概想了一下，如果要开的话，肯定就是要开妈妈的味道，不是以前外面卖到的调料那么重的，就是清淡一点的，健康一点的，然后能吃到一口家里头的味道。要开一个这样子有温度的早餐店，然后呢，装修的话就是特别敞亮的，特别干净卫生的，然后厨房全部都是透明化对位的，食材呀都是要特别健康，因为早餐都是娃娃呀吃的比较多嘛，一定要就是食材一定要健康，这是我大概想的。但是吧，就是咱们现在做餐饮哦，就是肯定要负责任的。因为我们两个现在作为一个这个小白，我们肯定还是要多去学习，多去考察，看怎么样才能把一个店能经营好。就刚开始铺子不要卖的太大，现在的食材都不好做，再一个是房租都高得很，就先开上个碎一点子的。老妈，你的想法已经过时了。你现在不管开啥店，你要有点差异化呢。装修你肯定得敞亮亮的，门头要亮亮，门头要大气的，人家过去才能看见你这是个什么店。你要不干就不干，你干的话肯定要干一个像样子的呢。人家的洋芋饼里都是只有洋芋，你这绿绿的这啥呀，妈妈？给炸了点葱花，炸了点菠菜吧。我怎么感觉不好吃的样子呀？做出就好吃了。你这还天天没尝吧，咋知道好吃不好吃？跟熟了是就知道好吃了。这乖乖和头放肆的人，各家不做哈，事情多得很。但是我感觉怎么不要吃着好吃的吧？我怎么看着不香呀？哎呀，这个就是这个巧气啊！大家这次看完视频都说，哦，你妈怎么少了一颗牙呀？我说我妈跟我爸打架，我爸给倒了一船。这我就挖颗坏米去，这样吧，给他这个家长忘了，这看跟我都上。这种好啊，不好。咱这个是做那个香子做啥？你这个颜色就不对。咱这种这吃开了，这上吧做的香不香？再来点烧烤料。啊，这好了啊，看着还可以。再倒点钱过去的了。老妈这卖相不好，但吃起来还挺香的。哥，我哥吃头香很哇。奶奶，上吃饭。我再吃不带一会吧。是咱找这个可是咱还不够吧？咱是我是想调哈这样，别这个臭都是该吃的。不饿还是要少吃一点，不然晚上饿的背不住啊。我咱乐是这张这是经济点样那边吧哈，包不别差哈都啊，好像来不都知不哈？以前是没有吗？穷着。穷着我有吧，我打算。现在是啥都有了嘛，想吃啥做嘛。但是现在的人都懒得不做。我咋都从小都只没吃过这么想都吃的吧哈？咱们是搁回去说，就当也菜是吧？搁公鸡这样是搁谁软了这？有这个球的，啊，这是个没切过个球不当，这是个活球啊哈，青上就当的黄这个球是原来球，球着的哈，个球是个都腿子活翻个这咱骨头一点不疼啊，我个有我这都给上个都懒哟，就搁在锅上的。哎呀，有啥拿要的呢嘛？你不跟我要，你跟谁要去呢嘛？你就说就行了呗。谁要不得各家回来菜上的要？你自己会美吗？这样啊，不吃实不踏实，这孩子个家个都不吃实。那在谁跟前要你就踏实啊？个家吃破花都不踏实。我爸跟前你要你踏实吗？就把个家个干就比较踏实。
哎呦喂，为啥？一副牙齿眼睛的啊！给他奶奶哟，咱是给后人吃吧，给孙子去供好，这是给老人嘛，这有色不吃是这不讨食的啊，这水有色这去只是给传。奶奶，这次我直接给你半年的量5瓶子啊，以后要是没了你就直接跟我说啊，再别不好意思啊，我爸爸经常都不在，你不给我们说，你给谁说去呢？咱反正保护这个吧，给这就是俺们吧，给他有配的活，反正是各个就求个5吧啊。这乖乖和他放肆的咋？各家不做哈，事情多得很。老妈，今天晚上咱吃啥呢？这个肚子嘛，人家都是吃饺子的吧？我几元钱吃个不一样的，跟我说的葡萄店洋芋饼都是特好吃。洋芋饼这都几年都没吃过了。几元钱都叫炒的哈。行了，洋芋饼你吃得惯不？我啥都行，我啥都吃得惯。我发现你这个样子跟你家王甜甜长得太像了，真的。要像也是往前像我吗？总是我生下的吗？咱们这2天发的视频啊，好多朋友们都给咱们很真诚的建议着呢，说是现在不适合开火锅店，投资太大了，现在风险也大。咱不是昨天去看了吗？也没有合适的门面。好，我看好多的朋友们都建议咱开上个早餐店。那你这2天你考虑过没有吗？就是咱们如果说要开一个早餐店的话，咱们要开一个什么样的早餐店？我大概想了一下，如果要开的话，肯定就是要开妈妈的味道，不是以前外面卖到的调料那么重的，就是清淡一点的，健康一点的，然后能吃到一口家里头的味道。要开一个这样子有温度的早餐店，然后呢，装修的话就是特别敞亮的，特别干净卫生的，然后厨房全部都是透明化对位的，食材呀都是要特别健康，因为早餐都是娃娃呀吃的比较多嘛，一定要就是食材一定要健康，这是我大概想的。但是吧，就是咱们现在做餐饮哦，就是肯定要负责任的。我们2个现在作为一个这个小白，我们肯定还是要多去学习，多去考察，看怎么样才能把一个店能经营好。就刚开始，铺子不要卖的太大，现在的事情都不好做，再一个是房租都高得很，就先开上个随一点子的。老妈，你的想法已经过时了。你现在不管开啥店，你要有点差异化呢。装修你肯定得敞亮亮的，门头要亮亮，门头要大气的，人家过去才能看见你这是个什么店。你要不干就不干，你干的话肯定要干一个像样子的呢。人家的洋芋饼里都是只有洋芋，你这绿绿的这啥呀，妈妈？可长了点葱花，长了点菠菜吧。我怎么感觉不好吃的样子呀？就是就好吃了。你这还全程没尝吧？咋知道好吃不好吃？跟熟了是就知道好吃了。这乖乖和他放肆的咋？各家不做哈，事情多得很。但是我感觉怎么不好吃着好吃的吧？我怎么看着不香呀？哎呦，这个就是这个巧气啊！大家这次看完视频都说，哦，你妈怎么少了一颗牙呀？我说我妈跟我爸打架，我爸给倒了一船。这我就往可回面去，干嘛给他这个家长忘了，这看跟我都长。这种好吧？不好。咱这个是做那个香子做啥？你这个颜色就不对。咱这种这吃开了，这上吧做的香不香？再来点烧烤料。啊，这好了啊，看着还可以。不是再倒点钱过去的了。老妈这卖相不好，但吃起来还挺香的。哥，我哥吃头香很哇。奶奶，现在吃饭。我这吃不带一会吧。这点找这个可是咱还不够吧？咱是我是想调哈这样，平时个凑都是该吃的。不过还是要少吃一点，不然晚上饿的背不住啊。我咱乐是结账这是近一点样那边吧哈，包不别差好多啊，好像来不都知不哈？以前是没有吗？穷着。穷着我有吧，我倒是。现在是啥都有了嘛，想吃啥做嘛。但是现在的人都懒得不做。我咋都从小都只我吃过这么想都吃的吧哈？咱们是给估计是就当也菜是吧？给公鸡这样是给谁软了这，
有这个秋莲。这是个没切过个秋不当，这是个胡秋哈，青上就当的花这个就是原来是秋着了哈，这秋是个都腿子活翻的，这咱骨头一点不疼啊，我个有我这都给上个都懒哟，就搁这锅上的。哎呀，有啥拿要的呢嘛？你不跟我要，你跟谁要去呢嘛？你就说就行了呗。谁要不得各家回来吹上的药？你自己会美吗？哈。这样啊，不吃实不踏实，这孩子个家个都不吃实。那在谁跟前要你就踏实啊？个家吃破花都不踏实。我爸跟前你要你踏实吗？就把个家个干就个家踏实。哎呦喂，为了这个牙齿眼睛的啊。给他累累哟，咱四个后人吃吧，给孙子去供好这几个老人嘛，这有时不吃是这不踏实的啊，这水有时这去只是个船。奶奶，这次我直接给你半年的量5瓶子啊，以后要是没了你就直接跟我说啊，再别不好意思啊，我爸爸经常都不在，你不给我们说，你给谁说去呢？咱反正保护这个把个这咱就是俺们把给他有腿的活，反正是个不就求个五吧啊。这乖乖很多方式都这样，各家不做哈，事情多得很。老妈，今天晚上咱吃啥呢？这个冬至嘛，人家都是吃饺子的吧？我几元钱吃个不一样的，跟我说的做他点洋芋饼都是特好吃。洋芋饼这都几年都没吃过了，几元钱到这炒的哈。行了，洋芋饼你吃得惯不？我啥都行，我啥都吃得惯。我发现你这个样子跟你家汪今天长得太像了，真的。要像也是往前像我吗？总是我生下的吗？咱们这2天发的视频啊，好多朋友们都给咱们很真诚的建议着呢，说是现在不适合开火锅店，投资太大了，现在风险也大。咱不是昨天去看了吗？也没有合适的门面。好，我看好多的朋友们都建议咱开上个早餐店。那你这2天你考虑过没有啊？就是咱们如果说要开一个早餐店的话，咱们要开一个什么样的早餐店？我大概想了一下，如果要开的话，肯定就是要开妈妈的味道，不是以前外面卖到的调料那么重的，就是清淡一点的，健康一点的，然后能吃到一口家里头的味道。要开一个这样子有温度的早餐店，然后呢，装修的话就是特别敞亮的，特别干净卫生的，然后厨房全部都是透明化对位的，食材呀都是要特别健康，因为早餐都是娃娃呀吃的比较多嘛，一定要就是食材一定要健康，这是我大概想的。但是吧，就是咱们现在做餐饮哦，就是肯定要负责任的，因为我们2个现在作为一个这个小白，我们肯定还是要多去学习，多去考察，看怎么样才能把一个店能经营好。就刚开始，铺子不要卖的太大，现在的事情都不好做，再一个是房租都高得很，就先开上个随一点子的。老妈，你的想法已经过时了。你现在不管开啥店，你要有点差异化呢。装修你肯定得敞亮亮的，门头要亮亮，门头要大气的，人家过去才能看见你这是个什么店。你要不干就不干，你干的话肯定要干一个像样子的呢。人家的洋芋饼里都是你只有洋芋，你这绿绿的这啥呀，妈妈？给炸了点葱花，炸了点菠菜吧。我怎么感觉不好吃的样子呀？就是就好吃了。这还全程我炒吧，咋知道好吃啊不好吃？跟熟了是就知道好吃了。这乖乖很多方式都这样，各家不做哈，事情多得很。但是我感觉怎么不好吃着好吃的吧？我怎么看着不香呀？哎呦，这个就是这个巧吃啊！大家这次看完视频都说，哦，你妈怎么少了一颗牙呀？我说我妈跟我爸打架，我爸给倒了一船。这我就往可怀缅去，这样吧，给他这个叫他忘了，这看跟我都长。这种好吧？不好。咱这个是做那个香的做啥？你这个颜色就不对。咱这种这吃开了，这上吧做的香不香？再来点烧烤料。啊，这好了啊，看着还可以。对，再倒点钱过去的量。老妈这卖相不好，但吃起来还挺香的。
搁做的我搁指头小的很了。奶奶，现在吃饭？我这找不得一会吧。是咱找这个，可是咱还不够吧？咱是我是想调这样，一边子个臭饼子给吃的。不，还是要少吃一点，不然晚上饿的背不住。我咱那是结账，这是近一点样了，面吧哈，包不面差好多啊，好像来不多吃不哈。以前是没有吗？穷着。穷着我有吧，我打算。现在是啥都有了嘛，想吃啥做嘛。但是现在的人都懒得不做。我咋都从小都只我吃过这么想都吃的嘛哈。咱们是搁回去是就当也吃什么个公鸡这样是搁谁软了这。有这个球的，可是个没去过个球不当，可是个虎球啊哈，青上就当的花这个球是原来球，球着的哈，个球是个都腿子活翻个这咱骨头一点不疼啊，我个有我这都给票给他拉油就搁在火上带。哎呀，有啥拿要的呢嘛？你不跟我要，你跟谁要去呢嘛？你就说就行了呗。谁要不得各家回来车上的药？你自己会美吗？哈，这样啊，不吃实不踏实，这孩子个家个都不吃实。那在谁跟前要你就踏实啊？搁这个家吃破花都不踏实。我爸跟前你要你踏实吗？就把个家个干就比较踏实。哎呦喂，为啥？这不要吃眼睛的啊！给他累累哟，咱四个后人吃吧，给孙子去供好这几个老人，我这有时不吃是这不踏实的啊，这水有时这就只是个船。奶奶，这次我直接给你半年的量5瓶子啊，以后要是没了你就直接跟我说啊，再别不好意思，我爸爸经常都不在，你不给我们说，你给谁说去呢？咱反正不活着吧，把个这咱就是俺们把给他有腿的活，咱这是根本就求个5吧啊。这办公室的方式都这样，各家不做哈，事情多得很。老妈，今天晚上咱吃啥呢？今个肚子嘛，人家都是吃饺子的吧，好几元钱吃个锅子一样大，跟我操做他点洋芋饼都是特好吃。洋芋饼这都几年都没吃过了，几元钱都叫炒的哈。行了，洋芋饼你吃得惯不？我啥都行，我啥都吃得惯。我发现你这个样子，你跟你家汪倩倩长得太像了，真的。要像也是往前像我吗？总是我生下的吗？咱们这2天发的视频啊，好多朋友们都给咱们很真诚的建议着呢，说是现在不适合开火锅店，投资太大了，现在风险也大。咱不是昨天去看了吗？也没有合适的门面。好，我看好多的朋友们都建议咱开上个早餐店。那你这2天你考虑过没有嘛？就是咱们如果说要开一个早餐店的话，咱们要开一个什么样的早餐店？我大概想了一下，如果要开的话，肯定就是要开妈妈的味道，不是以前外面卖到的调料那么重的，就是清淡一点的，健康一点的，然后能吃到一口家里头的味道。要开一个这样子有温度的早餐店，然后呢，装修的话就是特别敞亮的，特别干净卫生的，然后厨房全部都是透明化对位的，食材呀都是要特别健康，因为早餐都是娃娃呀吃的比较多嘛，一定要就是食材一定要健康，这是我大概想的。但是吧，就是咱们现在做餐饮哦，就是肯定要负责任的。我们2个现在作为一个这个小白，我们肯定还是要多去学习，多去考察，看怎么样才能把一个店能经营好。就刚开始铺子不要卖的太大，现在的事情都不好做，再一个是房租都高得很，就先开上个随一点子的。老妈，你的想法已经过时了。你现在不管开啥店，你要有点差异化呢。装修你肯定得敞敞亮亮的，门头要亮亮，门头要大大气气的，人家过去才能看见你这是个什么店。你要不干就不干，你干的话肯定要干一个像样子的呢。人家的洋芋饼里都是你只有洋芋，你这绿绿的这啥呀，妈妈？可长了点葱花，长了点菠菜吧。我怎么感觉不好吃的样子呀？做出就好吃了。
这还全程没炒嘛，咋知道好吃啊不好吃啊？跟熟了是就知道好吃了。这外国很多方式都这各家不做哈，事情多得很。但是我感觉怎么不好？要吃着好吃的吧？我怎么看着不香呀？哎呦，这个就是这个巧气啊！大家这次看完视频都说，哦，你妈怎么少了一颗牙呀？我说我妈跟我爸打架，我爸给倒了一船。这我就往可怀缅去，这样吧，给他这个讲他忘了，这看跟我多长。这种好吧？不好，咱这个是做那个香皂做啥？你这个颜色就不对。咱这种这吃开了，这上吧做的香不香？再来点烧烤料。啊，这好了啊，看着还不可以。是太多，再倒点钱过去的了。老妈这卖相不好，但吃起来还挺香的。哥，我哥吃头香很哇。奶奶，现在吃饭。哟，我这长不等一会吧。这点找这个可是咱还不够吧？咱是我是想调哈这样，一边这个臭都是该吃的。不过还是要少吃一点，不然晚上饿的背不住啊。我啥乐是结账这是近一点样了，面吧哈，不面差好多啊，好像来不多吃不哈。以前是没有吗？穷着啊。穷着我有吧，我倒是。现在是啥都有了嘛，想吃啥做嘛。但是现在的人都懒得不做。我咋都从小都至少没吃过这么香的吃的嘛哈。咱们是给估计是就大爷车子吧，给公鸡这样是给谁软了这。有这个球的，啊，这是个没去过个球不到，这是个虎球啊哈，青上就到的花这个球是原来球，球着了哈，这球是个都腿子活翻个，这咱骨头一点不疼了啊，我个有我这都给他懒哟，就搁在火上干。哎呀，有啥拿要的呢嘛？你不跟我要，你跟谁要去呢嘛？你就说就行了呗。谁要不得各家回来车上的有啊？你自己会美吗？哈。这样啊，不吃实不踏实，最后这个价格都不吃实。那在谁跟前要你就踏实啊？搁这个家吃破花都踏实。我爸跟前你要你踏实吗？就把这个感觉比较踏实。哎呦喂，为啥？你不要吃眼睛疼啊！给他奶奶哟，咱是给后人吃吧，给孙子去供好，这是给老人嘛，这有色不吃是这不踏实的啊，这水要色这去只是个船。奶奶，这次我直接给你半年的量，5瓶子啊，以后要是没了你就直接跟我说啊，再别不好意思，我爸爸经常都不在，你不给我们说，你给谁说去呢？咱反正保护这个吧，这咱就是俺妈吧，给他有腿的活，咱这是个不就求个5吧啊。